来看到电器变成路霸，是台南这一间电器行的业者，他自行将电器摆到店家旁边的巷弄中，将这个道路霸占了。你看到呢，红砖道上面有将近20台的洗衣机都排排堆放在旁边，上面还有各种的杂物，看起来很脏乱，甚至呢晚上有许多老鼠出没。那么除了巷弄呢，他们其实店家本身的骑楼呢，也是有大大小小电器塞爆，无法通行。邻居多次检举都没有效果，警方目前已经派人劝导。巷弄里的红砖道上，将近20台洗衣机排排站，沿着地上画设的红线堆放在墙边，上面还有棉被、水桶等各种杂物，将道路霸占相当杂乱。转角电器行门口同样也被各种大大小小的电器塞爆，就像一座大型的电器山，完全没办法通行。但店家认为自己没有挡到别人，这也无人咧行。这那意思讲咱家的店卡咱靠讲无咧囤物件。警方到场了解状况，其实过去邻居多次向店家抗议，表示车子被挡住很难通过，而且电器行打烊后也不会将电器收进屋内，晚上常常有老鼠四处乱窜，影响周遭的环境卫生。较暗嘛，至少若留一个通道互人行。虽然阮遮吼较无人出入嘛，顶仔较无啥物路用啊，但是至少有人会晓互人行过啊。已派员进行劝导，若未改善，将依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第82条依法开罚。邻居无奈表示，虽然多次打电话检举，但每次稽查人员离开后，店家又会将洗衣机统统摆回原处，实在是很崩溃。希望相关单位能够有效遏制这名电器路霸。记者苏婷、杨文华台南报道。